平安，欢迎收听迦南之声，我是刘应业牧师。2月12日，那双看不见的手，无算的恶。以斯帖记6章4到11节。RPG 我们要祷告的经文记载在诗篇75篇4到5节。我叫骄傲的人不要狂傲，我叫邪恶的人不要傲慢，我叫他们不要夸张，不要再狂妄自大。我们有没有过这种经验？就是很多人说帅哥美女，那么我们就对号入座吗？如果我们这样子讲帅的叫帅哥，不帅的叫型男，高的叫玉树临风，矮的叫精明干练，会说话的叫圆融，不会说话叫刚毅，有力量没脑袋的叫很 man， 有脑袋没力量叫有书卷气，年轻时不懂事叫天真，老来还傻叫智慧，是吗？或许我们会说这个是往好处想吗？我想就是当我们人是很奇妙的哦，人讲的话我们如果对号入座是正确的，解读是正确的，那么是 OK。 但如果我们对号入座是不对的，那么可能事情会麻烦大了哦。我们今天来看一下第6章第4节开始，真的是对号入座这个方向错了，而且完全是错了。那么发生什么事呢？我们就会知道那个傲慢的人他就叫哈曼哈曼他真的是自己对号入座，但错了好，那我们来看看这一双看不见的双手来自于这位全能的上帝哦。我们从一路看过来，我们看到哈曼他真的只对一个人末底改不向他跪拜，他就非常的愤怒到要治一个族这个犹大族的全部都灭。他抽了签定在那12月，要那一天13日要定他们，让他们死但是这位神可不允许哦。我们看今天呢昨天呢很巧的这个王他失眠了没事就找这个这里面的这个太监拿这个历史书来读读一读，发现说有一个人末底改对他很好那他这个有人暗杀他，他竟然没有奖赏他。这王呢就正好也听到这个呢可能是已经天亮了，已经开始有人在那边走动他还是没睡，但他呢听到了正好有声音，他就说有谁在院子里这时哈曼正好走进这个王宫的院子，要来请求王把末底改吊在已经预备好的这个绞刑架上。仆人就回答说哈曼在这里等着要见王王说来引他进来。哈曼进来之后，王对他说了，有一个人我很想赐荣耀给他，我该怎么做哈曼就对号入座了他说他心里想，王那么想赐荣耀的人还有谁呢？当然是我啦。所以他向王建议，王要赐荣誉的人应该这样待他，叫人带一身王自己穿的王袍来，还要一套装饰华丽的龙头套在御马的头上，然后命令王这个最尊贵的一位大臣替这个人穿上王袍扶他上马，替他牵马，在城里的广场上游行。他们游行的时候，这大臣要在他前面喊着说，看王这样待自己要赐荣耀的人。王对哈曼说，赶快把王袍跟马带来，照你刚才建议的，把这个荣誉呢赐给那坐在王宫门口的犹太人
末底改一件也不可缺少。哇，这个用现代话说傻眼了哈。于是呢，哈曼把王袍和马带来，给末底改穿上王袍，扶他上马哈，替他牵着马在城里的广场上游走，一面走一面在前面向民众喊：看哪，王这样待自己要赐荣耀的人，对吗？其实他不可能很高深哈，我想他是垂头丧气的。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一路读来，这个可以用现代语言讲说叫做猪羊变色煞，整个翻转，整个跟情势完全不一样。这谁才有这个能力呢？才能够做到这样呢？是只有这一位完全全知全在全能的主，他真的是一双看不见的手，才有办法成就这样刚刚好的睡不着觉，刚刚好的哈曼这个时间到，然后又刚刚好对号入座，错了。于是这整件事情就这么多的刚刚好。亲爱的弟兄姐妹，真的有很多的时候我们不明白呀，不明白这事情怎么会这么多刚刚好，我们就恐怕要很谨慎，是哪一位神才能够这样刚刚好呢？刚刚好这恶者他误算了，我们就知道这实在是有神的手在这边作为。神在关键的时刻提醒了王，有一个犹大人曾对他尽忠，这使得他对犹大人有好感，对后来犹大人得救有正面的影响。神保守了末底改的性命，因为哈曼等不到12月就想杀末底改耶。你看这恶人可是非常的邪恶，他没有办法等，现在就要他死。末底改本人并不知情哦，而更意外的是让人家觉得只有神有办法办到这件事情。神不止救了末底改，还使他得到莫大的尊荣。所以这位人实在是很幽默的哈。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好不好？我们来默想，我们总是对很多事情会预测预备，预备之前要先预算，人生要如何算呢？才不会误算呢？我凭什么根据什么来预算呢？如何算才不会误算失算呢？我们一起来祷告。主啊，我们再次要来感谢，我们要来宣扬你的伟大，诉说你奇妙的作为。我们更要警醒，我们可不要骄傲，我们可不要狂妄。主啊，我们知道要警醒敬畏你，因为主，那邪恶的人你要管教，甚至主你要出手，因为你要叫他们不要夸张，不要傲慢，不要狂妄自大。主啊，我们恳求你帮助我们，不要落入那恶者，但我们也不要成为那恶者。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不得罪你，不得罪人。我们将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
阿们。音乐牧师祝福你，今天我们可以过得胜圣洁的生活，让我们谦卑，不要成为那骄傲的人，让我们不要落入恶者，也不要成为恶者。我们明天见。